三星 65S90D 游戏电视作为科技与游戏结合的典范之作，以其卓越的性能和丰富的功能，赢得了众多游戏玩家的青睐。这款电视不仅拥有出色的画质和流畅的操作体验，更在智能互联和音效表现上实现了全面升级，为玩家带来了全方位的游戏享受。评论区置顶处有三星 65S90D 游戏电视最新大额优惠券，能省不少，不领白不领。画质巅峰，重塑游戏视觉。三星 65S90D 游戏电视在画质方面的表现堪称巅峰，其 QLED 量子点技术搭配 4K 超高清分辨率，让游戏画面中的色彩更加鲜艳，细节更加清晰。无论是游戏场景中的光影效果，还是角色皮肤的质感，都能得到完美呈现。同时 ，HDR10+ 技术的加入，进一步提升了画面的亮度和对比度范围，让玩家在游戏过程中能够感受到更加真实的光影变化和色彩层次。低延迟操作，游戏快人一部对于追求极致操作体验的游戏玩家来说，三星 65S90D 游戏电视无疑是最佳选择。电视内置的专业游戏模式，通过优化图像处理和减少输入延迟，确保了玩家在游戏过程中能够享受到流畅无阻的操作感受。无论是进行激烈的射击对战，还是进行精准的策略布局，都能让玩家轻松应对。此外 ，VR2 可变刷新率技术的加入，更是让画面流畅度达到了新的高度，有效避免了画面撕裂和卡顿现象的发生。智能生态，游戏生活无缝连接。三星 65S90D 游戏电视还具备强大的智能生态功能，让玩家能够轻松实现游戏设备的互联互通。通过内置的 Tizen 智能系统，玩家可以方便地下载和安装各类游戏应用，享受海量游戏资源。同时，电视还支持多屏互动功能，让玩家可以将手机、平板等设备上的游戏画面投射到电视上，享受大屏游戏的快感。此外，电视还配备了高性能的音响系统，为玩家带来震撼的音效体验，让游戏世界更加生动逼真。无论是独自享受游戏时光，还是与好友共同竞技，三星 65S90D 游戏电视都能成为你最佳的游戏伙伴。再次提醒，评论区置顶处有三星 65S90D 游戏电视最新大额优惠券，能省不少，不领白不领。